找到了，野苋菜。那个老师，这个可以吃吗？这个可以啊，我们要吃的就是这个侧芽嫩叶，找一下哦，嫩叶在哪里？这个嫩叶看起来这样整片都是开花的样子，开花的都不能吃。开花这个地方比较老，我们要的是它的侧枝。你看哦，这么多嫩叶，有没有看到？在这里，它的嫩叶藏在里面。这爱整卡郎看转眼看也要慢了，你们都没看到这个，所以都不会采。你万一采这个，这个都不能吃。可以吃的在这里，很嫩哦。那我们这个回去可以怎么煮？我一般都是煮那个布拉鱼，煮小鱼干布拉鱼就很好吃了。小时候的味道就是这样子。以前也没有种菜去山上的话看到这个就会觉得说怎么这么棒，找到宝。关注思凡带你采野菜。